喜你即将要结婚啦！据说呢，你们两个连婚纱照都拍好了是吧？我只能说你们两个真的是非常的低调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呢苏一之没有跟我们说呢，想要帮你办一场浪漫又感人的求婚活动的话呢，其实我们应该是完全不会知道这件事情的。你也知道，他其实这段时间呢，就是其实非常的忙碌，那也真的是多谢谢你，就是一直这样子包容他的忙碌跟没空，而且呢，他又要在这一些琐碎的小时间里面呢，然后抓时间跟我们紧急的联络啦，然后安排所有的琐碎的事情。你知道他在为了给你一个难忘的回忆，其实他真的是非常的亲力亲为，所有的事情都是他自己一手包办的。那也多亏就是有很多好朋友都协助他什么，所以真的是还蛮难得的。你知道看到一个人缘好的男人，就是表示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值得嫁，所以眼光是绝对不会错的，嫁给他吧！恭喜恭喜！祝你们百年好合，幸福美满，长长久久，开开心心一辈子。那如果可以早生贵子的话，就快一点吧。